日，邱淑贞的大女儿沈月晒出照片庆祝圣诞，已经15岁的她出落得亭亭玉立，甜美的样子神似妈妈。不少港姐结婚生子后风采依旧，更将美貌基因遗传，打造颜值超高的新二代。当年18岁的吴婉芳漂亮夺目，一举夺下亚军、最上镜小姐及才华小姐三个头衔。26岁时与交往7年的富商男友结婚，容颜30年未变，生下的三个孩子更是一个比一个好看。大儿子和妈妈一起外出，还被当成情侣。嫁给许晋亨，生下儿子许建彤后，李嘉欣便退出娱乐圈，专心相夫教子。儿子也遗传了妈妈的美貌，眼睛炯炯有神，五官的轮廓也比较深邃。袁咏仪刚出道时有个外号叫亮亮，美貌程度可见一斑。儿子魔童曾被称作男版亮亮，五官和袁咏仪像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随着年龄增长，魔童更增添了张智霖港式型男的气质。2011年，郭庆妮嫁给了内地武术指导朱少杰，隔年生下女儿凯莉，女儿拥有一双大大的眼睛，被赞是自带美瞳效果。除了长相甜美，4岁的凯莉还学跳芭蕾舞和体操，报了跆拳道和游泳的兴趣班，可谓多才多艺。赵雅芝是最经典的港姐之一，也是不老女神的榜上常客。儿子黄凯杰遗传了父母的优良基因，不仅长相阳光帅气，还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大学霸。曾在1995年获得港姐冠军的杨婉仪，2003年与赛马名流王登平之子王瑞勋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子一女，两个孩子学习能力都很强。除了成绩优异，杨婉仪的孩子还跟着爸爸学习马术，女儿还在学打篮球，而儿子王思俊则在学习武术，可谓能文能武。2014年，陈依美与年长10岁的陈豪结婚，婚后3年连生3子，两个儿子和一个女儿都像足妈妈，长得十分精致，夫妻俩还十分注重孩子们的学业。曾被报道豪掷500万港币购入国际学校的资本证券，想为大儿子争取幼儿园小班的入场券。